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好朋友齐医生。在齐医生的门诊呢，经常有很多患者啊，他们说我从来不吃肉，为什么不吃肉呢？因为这个肉里边含有脂肪，而脂肪对心血管疾病呢是不好的，所以呢，低盐低脂饮食也一直以来被奉为是预防心脑血管疾病的金科玉律。但是这个低脂肪饮食一定是科学的吗？我们来看看，并不见得。最近《柳叶刀》发文，由加拿大的马斯特大学和汉密尔顿健康医学院这个研究人员，历时10年的时间，纳入了13.5万的受试者的大型流行病学研究调查显示，与脂肪摄入量较低，主要通过碳水化合物摄入来获取能量的人群相比，适当的提高脂肪的摄入量，不仅没有增加心血管疾病的患病风险，反而是降低了心血管疾病总体的死亡率，这就是一个大型临床实验的一个真相。那么，较高的碳水化合物摄入量会增加总体死亡率的风险，这是第一个。碳水吃的太多会增加死亡风险。第二个，脂肪的摄入量可能会降低总体死亡率的风险。第三个，高饱和脂肪酸的摄入量可能降低中风的发病风险。第四个，总脂肪、饱和脂肪酸、不饱和脂肪酸和心肌梗死、心血管疾病的风险没有相关性，这就是最新的一个临床大实验的数据啊。脂肪啊，汽油医生也要为脂肪来什么呀？证明。在这项研究中，13.5万受试者分别来自于18个国家，包括什么呀？低收入国家，包括孟加拉国、印度、巴基斯坦、津巴布韦，还有中等收入国家，包括中国、巴西、马来西亚、波兰和南非，以及高收入国家群体，加拿大、瑞典、阿联酋等。那么研究发现，与脂肪摄入量最低的人相比，脂肪摄入最高的人群占到全天能量35.3%的人群，受试者总的死亡率下降了23%啊！竟然脂肪吃的越多，总体死亡率是越低的。那么另一方面，碳水化合物摄入在健康中起到了相反的作用啊！当碳水化合物摄入量超过总能量的60%的时候，受试者的总体死亡率开始呈现显著的升高，显著。那么曾经在既往的视频中，其实医生也说过了，碳水摄入量占全天总能量最佳值是52.3%，也就是一半是最好的。那么我们再看，在该项大型研究中还得出另外一个结论：每日摄入375到500克的水果、蔬菜、豆类食物，其死亡率较低，但摄入更多的这个摄入量几乎找不到额外的一个收益。所以呢，不要相信任何一种食物有益健康的功效。任何一种食物它都没有这样的一个功效，那么这就是中国古老的养生智慧，中庸之道，均衡多样化的饮食才是最健康的饮食原则。那么今天您了解应该如何来科学的饮食了吗？也欢迎大家关注齐医生，共话健康，我们明天再见。